仙姐姐，我来告诉你东方血脉的秘密吧。你这个傻子。我不傻，是你把我救回涂山。涂山我罩的，懂？只要是你所想的，我都会替你完成。苦情兽一直遭暗黑之力侵蚀，无论如何涂山都需要庇护这份情缘。苦情兽被人世间换了芳华，历代星辰为他照亮夜路，让他永不时悲伤。这为人总将你排在六一之后的我。